因为现在液晶电视尽量都薄型化，但是薄型化对本身音响的效果的呈现是不佳的，所以我们把所有的影音的串流服务全部放在里面，5.1声道还有杜比环绕音响，所有的影音串流都可以在一个盒子里面就可以解决。5G 是现行4G 的速度大概有20倍到30倍以上，所以未来如果我们要在家里唱 KTV， 可是自己唱可能不过瘾，可是我可以在揪高雄的朋友、揪台南的朋友、台中的朋友一起上我们这一台音响，共同来 K 歌。哦，但是这个如果在现行的4G 跑起来，可能会有一些速度上的限制。可是，一旦有5G，大概这些问题都可以解决。现在几乎年轻人几乎已经不看第4台了，所以大家都是透过手机上去来使用影音串流。可是如果有这一台好的音响，可以结合所有的影音功能在里面。我们希望在今年到明年这个1年多的时间，希望可以创造30万以上的用户。